各位咱539的会员朋友，大家好。所以咱看一下2021年到2022年大牌号码。顶期开06，下一期开35，开34届。顶期开08，下一期开16，开37届。顶期开12，下一期開19，開44屆。頂期開21，下一期開17，開32屆。頂期開30，下一期開04，開34屆。以上就是2021年到2022年的頭牌號碼，提供咱539的會員朋友參考。感謝各位收看，咱下期再見面。